跟他讲，他就一直拖时间。保证的话就是结婚前一定会拿到件，没有说那个已经结完婚还没有拿到件的。目前新任的老板解释，他们已经把前任业者的业务给承接下来，陈东会赶在投诉人结婚之前把婚纱照交给客户。至于之前的员工欠薪，新任老板愿意盖瓜承受，条件是希望能分期付款。只是看看这间婚纱店开在台南市的黄金地段上，怎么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出纰漏？只能奉劝准新人找店家拍婚纱照，可得要仔细打听，免得到了要结婚了还出差错，那可真会急死人。东森新闻台南采访报道。台北市政府为了便民改建了公车站牌，您会发现有很多的站牌呢，他们可是花了180,000元做成的智慧型站牌，也就是公车路线图呢装了灯之后，你在晚上呢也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但是呢，总共建制了101个站牌，花了1800多万元，现在呢却被人家发现，其中一站呢有4个站牌，其中的3个是没有办法亮灯的，怎么会这样呢？来看我们独家报道。夜晚搭公车，先查查路线，却遇上这么一个大难题。说实话，我真的是要这样看，我都不看。这样子看就看得到了吗？有这样子有看到了，看到了。要是没有摄影机镜头上的灯光，柱子上的公车路线哦嗖嗖，根本无法看清楚。难道是停电了吗？不过看看上头的 LED 灯显示没问题，附近路灯也有电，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没灯的话根本看不到吧？应该是电源上的问题，因为有时候是电压它比较不稳啊，然后电压不稳的时候，我们其实都会派空到现场，然后去检查一下那个电源的部分。路线图到了夜晚却不亮，原来是电压出问题。北师傅强调会加派人力巡视，为了便民，台北市政府花1800多万建造101个智慧型站牌。不过光现在看到的这一站，4个站牌就有3个出现问题，公车族看了五咋咋，反而更不便利。东森新闻陈怡云、许佳纪台北报道。突如其来的举动也有很多人搞不清楚，他们到底在做什么呢？这是在新北市一家知名的家具卖场，周末假日是人最多的时候，但是呢，工作人员却突然放下了手边的工作，在卖场的各个角落就开始劲歌热舞起来，很多民众都看傻了，想说他们在做什么呢？其实是因为呢，卖场要拼买气，他们特别安排员工在上班时间做一段快闪舞。音乐一出，放下手边工作，卖场员工突然跳起舞来，人山人海的民众通通安静下来，有的看傻了眼，有的赶紧拿出手机相机拍下珍贵镜头。卖场的樱桃有小朋友也加入跳舞行列，比手画脚跳得起劲，一旁大人全笑弯了腰。只是就这么跳了3分多钟，员工们立刻又回到工作岗位，好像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一样。现场很嗨，没有吓一跳？有，很惊讶。一整年的话都是在做降价的一个行为，那我们希望我们员工的话希望说透过这个比较让消费者觉得惊喜的方式，也让他们可以感染到这样的一个气氛。原来为了拼暑假最后买气档期，也为了新商品的促销，知名家具卖场安排员工在周末假日来上这么一段快闪舞，吸引顾客目光。有没有达到宣传效果还有待观察，不过看看员工们跳得满头大汗，精彩演出还是值得掌声鼓励。东森新闻杨佩琪、陈孟清、黄建祥新北市报道。还有人呢，也要帮这位这个乡土剧的主角来掌声鼓励一下，因为呢，在这个世界上流行什么，他就演什么。像最近呢爆红的是侯姐，现在呢也吹进了戏剧界，所以苗可丽呢，她在乡土剧里面呢也在模仿侯姐，看起来的确非常的搞笑。那么加上其实她之前呢就曾经模仿过其他的，像是念你还有爆菊拳，通通都在剧情里面出现过，所以还有网友亏她根本是时尚姐。不让自己 non fashion， 苗可丽也要变身时尚姐。只要我一个 move， 所有的场面就被我 hold 住。干嘛？干嘛？你哦，从那个18层地狱游览回来，对不对？给我一个 move， 我就可以把整个场面给 hold 住了。真的 hold 得住啦！其实把最夯的现实话题搬进去戏里面，时尚一姐苗可丽 fashion 的很。藏的宿典里没有忘记，因为锁定你。刘子谦的念你。世界里苹果，比云比圆迷迷。人家抱橘子，他有苹果拳。
这次侯姐爆夯，苗可丽怎么可以不跟上？换个角度看，其实她也蛮令人开心的。那现在我们这个戏里面呢，特别谢谢你让我们有了这个题材。编剧安排意外让苗可丽戏里戏外都抢眼，靠着搞笑桥段成功 hold 住观众目光。我就可以把整个场面给 hold 住了。东森新闻许家骥、吴月 SNG 小组台北宜兰综合报道。而这个妹呢，应该是 hold 住了很多卡通人物。你来看看这一首歌，真的蛮厉害的。小丸子跟蜡笔小新这两个卡通人物可以在歌曲里面互相传情。原来呢，这是大陆一位网络正妹所改编的，她很厉害，一个人可以分饰两角，模仿这两个卡通人物的声音来唱歌。果然，影片一上传。